그래 맞아. 그때 원래 미국 갈 때 뭐 처갓집도 그렇고 한마디도 그렇고 가지 말라 그랬어. 今天我们来见那个我老公的前辈，因为前辈的老婆的妈妈，前辈的丈母娘啊，不对，老丈人去世了，然后他们突然间从美国回来，没有通知，然后就是已经隔离完了，联系我们，然后要见面，所以带他们正好来海边玩。他们家有两个小宝贝，一个男孩一个女孩。老公去干啥了不知道。我老公应该是去办入住手续了，正好我在车上录一个视频。因为刚才在那看昨天录的那个见我公公的那个视频嘛哈。然后其实当时是我跟我老公俩要求去见那个女的，要求那女的出面见我们。我们倒是想看他，倒是想有什么意思啊，非要就逼着婆婆离婚。所以呢，我们说，那我们见一面，爸爸，你让那个阿姨出来，我们问一下她什么原因。然后这个阿姨出来就一句话也不说。后来我老公就问她说：“那你既然已经来到这个现场了，你该说一句话吧。”后来她说的话好像没录上，因为我手机后来没有电了。然后就录了中间的视频嘛，就录到我们就是之前吵了一会儿，然后后来的那个走的视频。后来呢，就是他自己也说了，他说，我不用非得跟爸爸结婚。他这时候装好老好人了，在爸爸面前说我不用非得跟爸爸结婚。但是呢，我公公就说，啊，那能行吗？怎么样怎么样的？说我他不能跟一个没有离婚的男的在一起住啊。然后我看很多姐姐给我留言说，你要跟你公公打感情牌，怎么讲你婆婆给他生了两个儿子，怎么照顾我，这一辈子怎么样的。其实有些事情呢，大家不知道这个感情牌呢，我觉得在我公公这儿是根本就行不通的，因为，他跟婆婆好像没有感情而已了。我跟你们讲一句，讲一个话，你们就应该知道了，这个感情打不出去的牌。因为当时我讲了，我说那个婆婆给你生了两个儿子，那人家不辛苦吗？作为女人，你知道我公公怎么讲吗？我公公说，我压根儿就没想跟你婆婆结婚。他怎么这句话？你说？怎么了？他说结婚的时候就不情愿跟我婆婆结婚，然后我老公就急眼了，说：“那你为什么生了我俩？”所以这都是题外话了啊，就说啊，有关的。然后还有姐给我留言说：“那个说啊，怎么事儿？那个他就是为了钱，说我就是为了钱去的。那你说打感情打不出去，我们私底下通话的话，真的就是基本上通了得有十多次吧。”我每次都说，我说我作为同样作为一个女人，我不可能去帮着你，然后去跟婆婆讲让她离婚让她签字这个事儿。反正劝了她很多次，她就不听呀。你说我再真的没有办法。然后如果像大家说的那样啊，我连财产也不管了，对不对？她挣的钱都让别的女人给拿走，给别的女的孙子花了，那我还不如我自己争取一下给我的儿子花更好，是不是？我觉得这还是怎么说呢，人不为己，天诛地灭吧，是吧？然后那个我老公呢就总说，哎呀，不在乎那个什么他的钱。总之就是经过一系列的谈话啊，然后也没有特别过激，反正就是表达我们自己的想法嘛哈。然后那个感觉公公就是铁了心了要跟婆婆要离婚，但是我感觉如果婆婆不同意，他即使强制他也离不了，因为他有错。即使婆婆把钱都败光了，对不对？那他们俩都有错，反正是就互相去那个伤害吧，你说。然后当时我们就问啊，那爸爸你早年为什么不离婚？年轻的时候为什么到60多岁才想离婚？然后公公就一直说，我早就想离婚了呀，是你妈妈不离呀，然后那个所以拖到现在，我必须要离婚了呀，爸爸也要跟自己爱的人在一块生活。你说我还怎么用感情牌打动他啊？宝哥，就他已经跟婆婆没有感情，然后我老公呢也打感情牌了，就说啊，如果你跟这个阿姨过的话啊，那以后你要不要见你的孙子们啊？就把孙子都扯出来了。然后我公公说什么？我公公说，那个，那你们如果不想见我的话，我也没有办法呀。
我又不能跟孙子过一辈子，他这样讲的，你说那我们还能说什么？根本就感情牌打不出去，我跟你讲，打不出去就得来，就得来别的牌了，你说是不是？我又没有口罩，带了我儿子的口罩出来，然后继续解疑答惑。然后有的粉丝还给我留言说，你要跟你公公讲，以后呢你老了生病了，我们会好好赡养你。哎呀，其实我都说过，我也说了，爸爸，而且我老公还问我，我公公还问过我，说啊，那爸爸老了的话，生病的话，你们会照顾吗？我说当然会照顾呀。然后我公公说什么？我公公说，哎呀，快拉倒吧，你们那么忙啊，怎么样？我说爸爸你放心，我说而且即使你老了，对不对？你有一天动弹不了了，你都上不了厕所，吃不了饭了，我说这个女的还得是会跑，还得是妈妈照顾你。他说，你知道我公公说什么？我公公说，我动弹不了了，他说我就找个车上山去，我饿死我也不用妈妈照顾他。哎呀，被我公公要乐死了，真的。所以这出来玩还是有这句话呢，我们现在要去酒店里边了，不跟大家讲了，给大家看，因为看很多留言嘛，大家可能以为我就为了财产去的，其实什么话我们都讲了，他就不听呀，你说已经那个走火入魔了。好了，我们先去一桌一桌。这是一个海边的度假酒店，还行，走的时候特别热，现在有点小风，还得是海边凉快。看我们拿大包小包的，把玩具都给整来了。我也去，因为那房间还没有收拾好，我们先去带他们去海边玩。等车哦，看这一大包。哦，여기아직방이저기정리가안돼가지고저오셨어요로비에这人我们都上去了，然后他前辈打来电话说他到了。我老公本来是想给他，因为那个老丈人去世了嘛，然后要给那个钱，我老公还把钱拉车上了，快去见前辈去了。我现在去车上给拿那个信封。你看我老公他整了这样一个信封，这也不知道行不行，人家去世又不是结婚，一会儿问一下。但是没有信封了，然后让我放进去10万块钱，我说不少吗？他说韩国的话去世的话10万块钱就是多的了。我说那就上放10万吧，我说那还不是不给呢，他说不是，他说意思。再也不到。他们现在在这儿呢。在咖啡厅。你就放这里边这样吗？就这样吗？很好放了吗？啊，把这绳去掉吧，要那绳、啊、绳也要。그러면은이게아이게돈이떨어지잖아。嗯，走吧。还没来吗？嗯，来了，在那儿了。안녕하세요。안녕하세요。他自己来了啊！哎呦呦呦，他老婆应该在家，孩子好像睡觉了。哈哈哈哈哈。你好。金在红先生，好吧，他们俩在那聊一会儿天，我要先带他俩去海边玩了，要不一会儿晚了，现在都快4点了。哇哦哦，빨리가자，哇，好地方哦，走嘞，怎么就不走了呢？嗯，知道了，快点。嗯，走过去，游泳去了，快点。哇哦，游光好不好？哇哦，
现在正好玩，还不是很冷，然后又不是很热。它那边真的是一望无际的。嗯，快走啦！这还搁那看呢，哎呦我的天哪！快点吧，不走了他俩。这是他们俩的天堂，把家里的玩具都整来了，玩沙子。哎呦我去，也没给他们拿泳衣，还是不要下水了，每次去玩水都感冒回家，要不就是肠炎的。这边挺好，我就在这坐着看他们。我妈在这游给安在色。哎呀，这时候是不是应该穿一个比基尼？我老公带着金老大去玩水去了。哎啊，那儿呢？那儿那儿。我看看哥哥去玩水了，有个哪？你去哪？看看哥哥在弄来弄水呢，快走，弄水呢，走。这一天，心有点凉了都。